北望，勇气卷马长嘶，剑气如霜，心似黄河水茫茫，二十年纵横间谁能相抗，恨与狂长刀所向，多少手足忠魂埋骨他乡，何惜白丝保家国，人叹息更无语，血泪满眶。有着内地第一美胸舞蹈模特之称的内地嫩模撒瑶瑶，近日大尺度上阵，为某平面杂志拍摄封面，并演绎了经典人物梁红玉，香艳诠释巾帼英雄。面对镜头，撒瑶瑶自称想和今年新任春晚导演的冯小刚来一次亲密合作，并现场清唱了冯导原创的歌曲《扭三斤》。我也一直都是冯导的一个小铁杆影迷吧，然后从小也看了冯导的戏剧，我也很期待跟有朝一日我能跟冯导一块合作。那我就清唱一首冯导的歌吧。可以。扭三斤，扭三斤，你的媳妇儿叫绿桂花，绿桂花叫闻一闻，最近你还回来吗？凤凰视频整理报道。